挑食材方面呢，我帮你准备了三个选项。第一呢，就是以天然的食材为主，只要是原型食物，然后用天然的东西去烹调，像是柠檬啊、种子啊、豆类啊，或者是香草、黑胡椒，都可以用这些去调味，让它食物不会有种就是很单调，用只用水烫过或是没味道的感觉。然后第二是五颜六色的食材，就是有种配色的概念啦，就是这一餐最好就是什么的颜色都有，红色啊、绿色啊、白色啊，这样子配那个颜色，这样也代表营养均衡的一个指标啦。然后三是，要依照季节吃当季的食材。就是当季的食材的才是最新鲜的，就是不用其他的方法去养殖的这些天然食材，其实对我们人体是最好的。食材结束了呢，就是我们如何训练一个不挑食的宝宝。我也整理了几项，第一是固定时间吃饭，其他时间不吃。这个呢，是为了让他可以吃真正重要营养的东西。好，就例如说他现在吃早午晚点心，如果在这个以外的时间呢，他都不能吃他想要吃的东西。像是什么不一定是零食哦，其实他有时候他很喜欢吃蓝莓，他就会说，他会说，现在他会说美美美美，然后我跟他说现在不行，你要等到什么时间才可以吃。像今天早上他去 daycare 的时候，看到我帮他准备的点心，然后他就说美美美美，我说现在不能吃。然后当他快要哭要闹的时候，然后我就跟他说这个你 snack time 就可以吃咯，然后他就突然 calm down 了下来。我就突然意识到说，哎，他真的，你这样子一直一直跟他说了之后，其实他会有期待，他会了解你并不是不给他吃，而是现在不是吃的这个时间。所以我发现他们会慢慢的去了解。再来是我们的方法哦，就是不让他在不是用餐时间吃的，其中一个原因就是我们会先上蔬菜，就是午餐跟晚餐我们会先给他蔬菜吃。那他如果你知道，如果他饿的话，他看到什么东西其实他都会吃。但如果因为他中间段吃了很多东西，他没有这么的饿的话，其实他就不会去吃蔬菜了。所以我们就会让他固定时间吃，然后给他先吃蔬菜，让他有饿的感觉之后呢，然后他就会开始摄取一些对他身体成长一些比较需要的一些营养素，跟他可能没那么喜欢吃的食物。然后再来呢，是让他去思考什么是饱了或者是饿了。那这个也是在讲固定时间进食的这个概念，就是我会跟他讲说，你现在想要吃东西是因为你饿了吗？他现在还不会回我，可是我在问这些问题的时候，我想要让他去思考你饿了吗，然后他就会想说我饿了吗。当他开始 finish， 当他开始在玩食物的时候，我会问他说你吃饱了吗。所以就是把饿了跟吃饱这件事情把它带入到他的观念里面，他就会去想说这个感觉是我饿了，这个感觉是我饱了。Mira， 你吃饱了吗？对。你吃饱了？你吃饱了。对。为什么我会提这个呢？就是如果你一直在提供他食物吃的话，其实他会不懂什么叫饱叫饿，因为他从来没有饿过，所以他也不会知道什么叫做饱。当他饿的时候，他在吃蔬菜或者他不喜欢吃的东西的时候，吃一吃其实会觉得其实也没那么难吃哦。你知道这个就是跟我之前在看减重食谱的一些东西的时候，他有说到人类的大脑其实会去探索我们去吃过的东西，而去选择我们现在想要吃什么。所以如果我们去尝试吃天然食物，然后慢慢去尝试
感受到它的美味的话，慢慢的你想要吃的东西就不再是加工食品，而是天然食物。这对我们身体健康也是一个非常有效的方法，我真的觉得非常有效，因为对我至少对我来说是非常有效的。然后再来是不勉强他吃不喜欢吃的食物，或者是他不太吃的食物，并且你要非常的有耐心。有一段时间其实他不太吃黄瓜，但是就是我大概两三天会再提供一次给他，或者是他不太吃海苔，但是我就是在就是重复提供给他吃，然后他突然有一天就吃了。所以我觉得这个方法其实蛮有用的，它会慢慢的去探索。好，那这个分享完了之后呢，我也整理了一下，就是让孩子爱上用餐的 tips。用餐，我讲用餐是因为大家坐下来一起用餐的这件事情，他会喜欢上。OK， 不只是喜欢上吃东西这件事情。那第一呢，就是不要担心孩子会饿到。就是如果他不吃的话，你也就可能他今天食欲不太好，然后你也不用勉强他吃。就像我们有时候食欲也没有很好，也没有很想吃东西，或者是我今天就是不想吃这个，或者是我今天没有那个心情去尝试新的东西，我觉得那都没关系，就是不要去勉强他，不要让他有在吃东西就是跟负面连接上去。然后二是拒吃某些食物的时候不勉强，就是跟刚刚有讲到是完全一模一样的，这个是非常重要，千万不要勉强他吃。他说其实我觉得这就很像是你第一次尝试一个异国料理的时候，就像是印度料理好了，我们吃的时候会觉得 Oh my god， so 奇怪，但是可能你吃一吃可能会觉得还不错，或者是你第一次吃的时候不太敢尝试，但是你尝试的越来越多之后，你就会愿意去吃了。所以如果这时候如果有人逼你一定要吃的话，你一定会不太开心啊。所以就是一样的意思，让他按照他自己的节奏去尝试东西。再来三，你要设定用餐礼仪跟用餐时间。用餐礼仪是什么呢？我会要求 Mira 说，他用餐的时候桌上要保持干净，所以他把食物拿出来放到桌上的时候，我跟他说你要把桌上的食物放回一个你不想要吃的一个格子里面，然后他就会放回去，然后慢慢的我就会发现他本来吃的真的到处都是，后来他就是真的干净了很多。慢慢引进了叉子跟汤匙之后，他就开始在桌上敲。这时候我跟他说，汤匙跟叉子是用来吃饭的，它不是用来玩的。如果他还持续的玩，我就会把它收起来。他现在会用一个杯子，然后用吸管喝，或者是他们现在会用那种学习杯喝，他们就很容易怎么样，是撒出来啊。然后或者是用的桌上都是，或者是他就用餐具就是来敲敲打打这样子，然后我就会跟他说，哎，这样不行哦，这个东西是拿来做什么的，这个是拿来喝的，而不是玩具，我就会把它收起来，就是不要让他把餐具跟玩这件事情来做结合，来告诉他这不是玩具。所以这个就连接到用餐时间了。如果当他开始玩的时候呢，代表他玩的兴致已经比吃的兴致还要大了。那现在 Mira 送去 daycare， 他们
so cute， 就是老师有跟我说他们现在只要吃饱了就会 done， 就是手会这样子。那老师跟我讲了之后呢，我就会问 Mira， 他 Mira 开始在玩食物或是敲敲打打把水倒出来的时候，我就说 are you done？当他回我 done 的时候，我就会把他收走，然后我问他 are you done， 如果他还没结束，他就赶快塞东西来吃。所以我觉得还蛮有效的，就是跟他说用餐时间是有限的，它并不是无限的哦，你必须要在这个时候赶快用餐完毕，不然我就要收走了。最后点四，让孩子自己做。这个是什么呢？现在他大概17个月快18个月，那我现在用了一个 IKEA 的小厨房，那我把它用成一个 functional 的厨房。怎么说呢？我把它的餐具放在就是柜子里面，然后现在我让它练习，就是它要吃饭的话，它要自己拿它的餐具出来；如果它要吃水果的话，它必须要拿它的碗给我装水果。然后全部用餐完毕之后呢，我会把它全部洗完，它要自己练习把它放回去。那他怎么放呢？我就不管他了，就是如果很乱其实也没关系，但是如果他需要帮忙的话我才会帮他，然后让他自己去动手做。然后慢慢的我有引进一些就像是切蛋的，然后他可以拿来切香蕉，可以拿来切草莓，学习让他准备自己的早餐这样子。我现在应该会再引进一个比较难的，就是让他自己去倒水，然后让他自己喝水这样子。还有就是可能放一些 cereal， 然后他自己可以倒 cereal 在他的碗里面，然后再倒 milk 进去，就是当他的早餐这样子。那这一点呢，就是为了要培养他们的一个怎么讲成就感，让他们觉得用餐这件事情不再只是吃东西哦，它就是会增加一个他的成就感的一件事情，因为这些事情都是他自己努力得来的哦。好，那今天就这样分享结束了。如果有什么新的想法或者是问题的话，欢迎在下面留言给我。那就 see you next time， 拜拜。